先说的是比刘嘉玲还美的女星，然而如此美人却在感情的道上颠沛流离。曾华倩17岁时参加演艺培训，认识大她3岁的梁朝伟，一恋就是6年，后被刘嘉玲掺和，恋情旋即告终。这段感情曾被媒体炒作无数，也因此原本就好两姐妹多年未同框，不过后来被拍到姐妹同居，说明关系和缓。时隔一年，他看中了总在身边游来当去的陈廷威，主要被他的暖，他的健康生活感化，两人彼此有情。64年，在陈廷威事业如日升中天时，恋情也戛然终止。如今陈廷威已为平庸，多年未再恋他人。曾华倩从此不在爱慕圈中人，与富商林朝基成婚，后生下儿子李浩贤。然而好景永不长，婚姻到了断崖，他独自养长大，更是不再过问娱乐之事。曾华倩至今性情开朗，人缘极好，圈内不少人交好于他，只是不明为何事业不见回暖，大概只是淡泊名利罢了。内地观众已经很少在荧屏上见到曾华倩的身影，但这个名字是无法从一代人的心目中抹去的。毕竟她当年的荧幕形象如一星火光，点亮过我们的青春。